单位，这是大家总下，这里上了单位，别们大家总下，这里中华用了，几个边缘写下，这里看中杀头，这是罗萨下手去了啦！妈妈家中那个中，沙拉面的谁手中，遇到这些别在中，遇到金山对金山，耶稣的子手下中，耶稣看了二心中，一路落来千把中，得了那么上头线。联控营，中国贫穷农青年群联控营，中国西藏广播电视台，中国西藏广播电视台，沙特贫穷美旅馆，参照地入庆祝队，这是罗山儿子啦，这是电子工业局，这是屯军美道体，这是脱岗用了些。第二收费冠军南北堂，年初调到收费是万天嘅。罗山，这是对。高原之美聚合造化，欢乐新春夜，吉祥藏历年，团结开盛世，锦绣满高原。亲爱的现场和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大家春节好！罗山，这是对。亲爱的观众朋友们，这里是西藏自治区2019年春节藏历新年联欢晚会的现场。在这里，我们向全国各族人民、向全区各族人民、向驻藏人民解放军武警官兵和政法干警拜年。与此同时，我们向节日期间依然坚守在工作岗位上的朋友们和旅居海外的爱国藏胞们拜年。19岁欢欣起舞送祝愿，迎新春豪情满怀谱新篇。亲爱的朋友们，今天我们西藏广播电视台各档栏目的主持人也作为新春使者来到了晚会现场，为大家送出新春的问候。
高照。八方来财 Happy Spring Festival and Tibetan New Year！ 新年快乐！祝大家吉祥如意，给大家拜年啦！哎呀，太高兴了！欢迎各位同仁的到来，各位，让我们跳起来吧，跳出豪迈的舞姿；让我们唱起来吧，唱出春天的祝福。
飞舞在草原，飞舞在草原。野马洒向蓝天，洒向了蓝天。夜晚盛满了真情，浓浓的真情。和谐迎来葬礼新年，索扎起点嘞，吉祥的葬礼年落，索扎起点嘞。跳起古老的火种，歌唱美好的明天，美好的明天，幸福挂满藏家的笑脸。索扎起点的秀，快乐的葬礼年落，索扎起点的秀，跳起飞仙的踢踏。是猪年，藏历今年是土猪年，这正好啊是藏汉文化共根同源的又一见证。而且各位，我发现咱们今年的新年非常的特别，怎么特别呀？哎，我知道啊，今年的春节跟藏历新年是在同一天，咱们藏族朋友呢会在藏历29这一天啊吃古兔。对，你这个说的太对了，我就跟你们讲啊，我亲身经历过在咱们藏族朋友家里啊吃这个古兔，过这个藏历新年。特别温暖，特别有年味儿。哎，咱们这儿也没有闲着，你看这过春节啊，都得吃饺子呢。没错，过年吃饺子我们都知道，但是吃饺子有什么讲究啊？对呀，这饺子取的呀就是庚岁交子之意，图的就是个喜庆团圆、吉祥如意。没错，说的特别好。但咱大伙儿不要光顾着说，我怕这饺子要凉了，你赶紧吃好不好？好的，我们这饺子太好吃了，这味道不错啊，你们多吃几个。好吃。哎，我这吃到个白菜豆腐馅儿的，这象征着什么呀？哎，这个我来给你解译啊。这白菜豆腐馅儿啊，就象征着百样的咸菜，寓意着招财纳福。没错了。那大家看看我这儿吃到了一个这个香菇馅儿的，那谁能告诉我这个香菇馅儿又代表着什么寓意呢？哎，我来，这个菇呀是谐音果，所以代表的是出人头地。蒸蒸日上，真好。那我刚才啊吃到一个甜馅儿的，那像这种甜馅儿的，是不是专门给小朋友准备的呀？阿佳，您可真幸运啊！您知道吗？甜馅饺子啊，一锅可能只有一个。哇，真的吗？没错，赶紧吃了。这甜馅饺子的寓意是甜甜蜜蜜、如意添财。总之啊，古兔也好，还是饺子也好，它包含的是百样的祝福和吉祥。说得好。那咱们这大过年的，在这咱们自己热热闹闹吃这个饺子，咱们给电视机前的大伙儿送副春联，你们觉得怎么样？好呀，早就准备好了。来，上联是百样祝福福星照，这下联啊是千户纳祥祥云腾，横批是大地迎春。说
不让去，因为你们去，你们都去，你们都有力气或者学习学习。2018年是贯彻党的19大精神的开局之年，2018年更是实干的一年。这一年，我们过得充实，走得坚定，用胆识、智慧和勇气战胜各种风险挑战，不忘初心，迎难而上，做好发展、稳定、生态3件大事。这一年，我区各项事业成绩斐然，4讲4爱群众教育实践活动如火如荼，党建工作创新发展，驻村驻寺管理工作卓有成效，脱贫攻坚扎实推进。这一年，全区经济平稳较快增长，社会大局和谐稳定，人民生活大幅改善，特色产业发展取得新进展，美丽西藏建设稳步推进，改革开放持续深化，我们朝着实现全面建成小康社会的目标迈出了新的步伐。这些成就是全区各族人民撸起袖子加油干出来的，是新时代奋斗者挥洒汗水努力拼出来的。这些成绩的取得，根本在于习近平新时代中国特色社会主义思想的正确引领，根本在于总书记关于治边稳藏重要论述和一系列重要指示批示精神的正确指引，根本在于总书记的领航把舵。根本在于以习近平同志为核心的党中央坚强领导、亲切关怀；根本在于全国各族人民的无私援助；根本在于全区各族人民的共同奋斗。亲爱的朋友们，让我们在这欢聚的时刻，献上吉祥的祝福，走向更加美好的未来。回望来路，初心不改，新西藏是一片沐浴着党的关怀和祖国温暖的高天厚土。半个多世纪以来，在党的领导下，西藏经历了和平解放、民主改革、自治区成立和改革开放的伟大历史进程。经过半个多世纪的光辉岁月，特别是党的18大以来，在以习近平同志为核心的党中央亲切关怀下，西藏走出了一条具有中国特色、西藏特点的发展路子。1959年，西藏的国民生产总值仅为1.74亿元。2018年，西藏生产总值增加到1400亿元，增长了750多倍。短短几十年，跨越上千年，荡气回肠，令人感慨。1959年的西藏没有一寸现代意义上的公路。2018年，全区公路通车里程达到9.9万多公里，高等级公路达到600多公里，形成了以公路运输为主、航空、铁路、管道运输协调发展的综合交通运输体系，创建了多能互补的综合能源体系，现代农牧业、旅游业、特色优势产业不断壮大，现代文化空前繁荣，优秀传统文化得到保护、传承和发展。党的建设全面加强，生态文明建设稳步推进。今天的西藏，城乡面貌和各族群众的精神面貌都发生了深刻变化。1959年，广大农奴谈不上任何生产资料和个人收入。到2018年，西藏城乡居民收入分别达到30600多元和10300多元，建成各级各类学校1980多所。
西藏医疗卫生服务体系逐步健全，全区卫生人员达到18882人，人民群众的生活质量和居住环境不断提高和改善。与此同时，西藏大力推进脱贫攻坚、精准扶贫、精准脱贫，大力实施以神圣国土守护者、幸福家园建设者为主题的乡村振兴战略，加快边疆发展。岁月如歌，征途如虹，走进新时代。在习近平新时代中国特色社会主义思想的指引下，社会主义新西藏必将迎来更加辉煌的未来。亲爱的朋友们，2019年我们将迎来西藏民主改革60周年。60年前，一场伟大的变革让西藏社会换了人间，西藏人民从此过上了当家作主的新生活。今天我们晚会现场也为大家请来了3位特殊的来宾，那么接下来就请3位用简短的语言为我们道出这历经60年巨变内心最深的感触。后来进去满堂空，俺子错呢，还讲给丢人。后来忙着居住当年，让我出去呢，俺子错呢，南山老娃都为中岛全部中于。俺就开始种植原来现在脱水建给对抗油巴糖，忙做人类汤剂油巴，忙做了面具抗油巴，人人若那结讲面具介绍油巴，出国老板出来身边没吧，中国共产党的杨大会估计我地基点被错3万西，这就终于。我从中国出去，我也忙出就300天。行政制造家，我是一浪行到 top 300马子。做前后的呢，没当没3路个托的行到全部熊油。我从2边头3路当下熊我没托呢，当看过去了，赶紧下熊去去当，节奏人路就蓝路上报当，就就过夜也4句上报东南话。因为呢，突击下熊去去，我听闻新疆听一听当青牛了，彭江的新着来，配件中的居住用了，俺帮不起头。忙把彭江的新着来做起来，来顿卡，俺来他们中这突出1个月，马上彭江密码的错完，俺来他们基本用的，这些的嘞。谢谢3位，说得太好了。翻身不忘共产党，60年前那场伟大的变革，我们永远不能忘记。喜马拉雅山在高原有顶啊，呀罗藏不前啊，在长夜有缘啊。
个沉睡的高原，一轮红日改变了河流的模样。那是砸碎漫长苦难的一天，那是埋葬痛苦记忆的一天。沉默回忆，不再无望祈愿，即向黎明照亮新生的希望。不再沉默回忆，不再无望祈愿，鲜红太阳唤起生命的歌唱。温暖了血雨的寒冬，一轮红日带来了民族的精神。这是我们欢呼雀跃的今天，这是属于我们自己的今天。声送来千年的祝福，歌声撼动大地，就像温暖血雨。美丽西藏唱起新生的赞歌，赞歌，就像温暖血雨，气象钟声送来千年的祝福，歌声撼动大地，就像温暖血雨。美丽西藏唱起新生的赞歌，赞歌。熟悉的旋律，一首首熟悉的歌声，仿佛把我们带回到那火热的年代。60年前，民主改革使西藏100万农奴翻身得解放，当家做了主人。今天我们的晚会现场也是特别荣幸，邀请到了2位从那个时代走来的老艺术家，他们是著名歌唱家才旦卓玛老师和著名表演艺术家大汪堆老师，掌声欢迎2位。欢迎2位老师，请问今年高寿了呀？87岁的老年了。87岁了。老师您呢？我是82岁。哇，往后看啊，虽然2位已是耄耋之年，但今天往舞台上一站，真的是气宇轩昂，神采奕奕，完全不减当年的风采。你们说是不是？我们知道，1964年是新中国成立15周年，也是西藏民主改革5周年。那一年，才旦卓玛老师在大型音乐舞蹈史诗《东方红》里，满怀深情地演唱了一首《毛主席的光辉》。
而大汪堆老师在电影《农奴》里扮演了农奴强巴的角色，可以说给我们留下了非常深刻的印象。他们用真挚的情感和精湛的演技，展示了西藏人民获得新生的喜悦，表达了对中国共产党的感恩之情。是的，那在这个辞旧迎新的时刻，两位老师来到了我们舞台上，想必也有很多的心里话想要跟我们所有的朋友们讲一讲，对吗？有请两位老师。千言万语一句话，祝共产党万万岁！我是党和人民培养出来的，文艺工作者。我永远有歌唱党，歌唱人民，歌唱我们伟大的新时代。祝大家吉祥如意，扎西得来。60年前的民主改革改变了所有西藏人的命运。在党的光辉照耀下，在祖国大家庭的温暖怀抱中，使他们成为社会主义新西藏的建设者。如今，新西藏的第一代建设者们早已过上了退休生活，他们喜欢锻炼，追求健康而又品质的生活。在城关社区、广场、公园，我们经常能看到他们律动的舞姿和运动的身影。是的，今天晚会现场也来了很多的叔叔阿姨们，他们也将用他们自己轻松欢快的舞蹈来表现他们火热的激情和豪迈的情怀。你看，他们来了。下注唱歌陪秀，陪秀陪秀陪秀，欢聚时刻。陪秀陪秀陪秀，下注唱歌陪秀，陪秀陪秀陪秀，欢聚时刻。来吧，我们手捧哈达从云端走来，来吧，我们唱着山歌从雪山走来。在你寂寞时候，穿越孤独时光，像跳跃的羚羊，奔向草原。来吧，我们手捧哈达从云端走来，来吧，我们唱着山歌从雪山走来。在你幸福时候，抖动心灵翅膀，像奔腾的牦牛，大地起舞。陪秀陪秀陪秀，下注唱歌陪秀，陪秀陪秀陪秀，欢聚时刻。陪秀陪秀陪秀，下注唱歌陪秀，陪秀陪秀陪秀，欢聚时刻。上了国外的产品，你们热爱中国钱，抗击一个索纳，吕布对党有魅力。东北有，也不有。哪个有，干不有？中大街什么急，吕布的错急。满足的那种种，那那就是有，变得中国中大，所呀来那西北中有。陪秀陪秀陪秀，下注唱歌陪秀，陪秀陪秀陪秀，欢聚时刻。陪秀陪秀陪秀，下注唱歌陪秀。陪秀陪秀陪秀，欢聚时刻。上了国外的产品，你们热爱中国钱，抗击一个索纳，吕布对党有魅力。东北有，也不有，哪个有，干不有？中大街什么急，吕布的错急。陪秀陪秀陪秀，下注唱歌陪秀，陪秀陪秀陪秀，欢聚时刻。陪秀陪秀陪秀，下注唱歌陪秀，陪秀陪秀陪秀，欢聚时刻。谢谢我们这些活力四射的年轻人们，也要谢谢我们精彩表演的叔叔阿姨们。大家说他们跳得好不好？好，再来一个要不要？要，明年吧。看着这些精神矍铄、乐观向上的老人，我也
也想念我的爸爸妈妈了。新的一年里，我们一定要多陪陪他们，多关心他们。是啊，老人健康快乐，我们也开心；老人幸福，我们也跟着幸福。是啊，曾经他们把我们捧在手里，怕摔了；含在嘴里，又怕化了。因为我们是他们手心里的宝啊！他们把最无私的爱给了我们，我们是他们爱情的结晶，生命的延续。在这辞旧迎新的团聚时刻，让我们每一个人向生养我们的父母表达深深的感恩。
在我区灵芝市茶余县境内，生活着一支只有1300多人口的少数民族族群。在过去呀，他们刀耕火种，过着日出而作、日落而息的原始生活。西藏民主改革以来，特别是实施新编富民和乡村振兴战略后，灯人的生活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说的太对了，如今啊，在党和政府的带领下，灯人呢，家家户户都住上了绿树掩映的新居，人人安居乐业，日子也是越来越火红。今天，他们带着对于未来美好生活的憧憬，带着对于党的感恩之情，也来到了我们晚会的现场。来吧，欢迎他们。人命啊，求咱嘛恰好，大公牛，大公牛，马拉。보고 지자미야 왜 가다뉴기 왜 규자마차
春天到了，每个人的心中都有一片绿。春天到了，每个人心中都有一枝花。有时候，一枝花会在窗前绽放，它就像小草，萌生着一种思念。有时候，一枝花会在高原传递，它像小溪，流淌着一种精神。20年前，一位老西藏在即将离开拉萨之时，把他最心爱的、陪伴了他近10年的一盆君子兰，留给了他的一位邻居。1993年，我岳父的朋友送给他一株君子兰幼苗，我的岳父岳母精心地培育这盆花，直到1999年，我的岳父岳母他们退休离开西藏回内地，由于花太多他们带不走，就把这些花送给了他的邻居，而这盆他们最喜欢的君子兰就送给了老邻居老杨。何叔叔把这盆花交给我父亲的时候，我父亲非常的开心。这盆花见证了我的恋爱、结婚、生子。老杨在离开西藏之时，又把君子兰传给了依然工作生活在西藏的人。就这样，这盆花不停地传递，并培育出一盆又一盆新的君子兰。最让人感叹生命和缘分的是，多年后，这盆花传递到了他真正主人女婿的手中。有一次我们朋友聚会，没想到坐在我旁边的就是老杨的儿子，在饭桌上面的话就聊得很开心，聊到了藏二代，聊到了西藏，然后无意中又聊到了一盆君子兰花。没想到我们在深究下去的时候，发现这盆花曾经是我岳父送给老杨的。今年，吴勇将这盆君子兰幼苗带回四川，送给了耄耋之年的老岳父。妈，然后这次给你带儿子回来了。这个当时呢，那个叫养这个花呀，就说是这个藏族同志养得多一些嘛，这个我们就向这个藏族同志这个学习嘛。这样子一来呀，那就说是藏族同志给我也就送了一盆这个君子兰，养了很多年。西藏缘，西藏情。这盆君子兰不仅是藏汉民族的团结之花，它更象征着一代代老西藏把根深深地扎在了西藏，在高寒缺氧的西藏开出花来，把一生中最美好的年华献给了西藏，把子孙后代留在了西藏。老西藏精神在西藏代代相传，开遍西藏的每一个角落。亲爱的观众朋友们，看了刚才的这个短片啊，让我感受到，就这样一盆普普通通的君子兰，也能带给我们这样一个温馨的故事。而这盆花在不断的传递过程当中，让我们感叹到了生命和精神的传承。在今天，这盆君子兰的主人吴勇也是来到了我们晚会的现场。这盆花对于你来说有什么意义呢？我见证了这盆花的那个生长和传承，同时也把那盆花里面的很多的小苗赠送给了我们西藏很多的朋友。其实西藏人啊是非常爱花的，在艰难的岁月里啊，鲜花给了我们生活的勇气。接下来我还要给大家介绍一位我身旁的，也是一位老西藏王阿姨，王一鸣阿姨。我永远离不开西藏这一片圣地。我的子女、我的媳妇、我的孙子都在拉萨，像君子兰一样，像老西藏，永远传承。轻轻地叫你一声老西藏，你来了就把根留在了西藏，写了青春献子孙，写了青春献子孙，轻轻地叫你一声老西藏，
献生命，献出忠诚，献生命。多少年的风霜，露出脸上的高原红，多少人的青春，就是酥油茶的味道，多少人的朋友，就是太阳下的兄弟。无论在与不在，无论走与不走，你们把生命种在这里。花开的时候，花开的时候，轻轻地叫你一声老西藏。多少年的风霜，露出脸上的高原红，多少人的青春，就是酥油茶的味道，多少人的朋友，就是太阳下的兄弟。无论在与不在，无论走与不走，你们把生命种在这里。花开的时候，花开的时候，轻轻地叫你一声老西藏，轻轻地叫你一声老西藏。一盆君子兰见证着老西藏精神的代代相传，一首老西藏吟唱着各族儿女携手相伴的殷殷新曲。是啊，民族团结历来是中华民族的光荣传统。如今的西藏是一个拥有40多个民族的和睦大家庭。今天我们现场已来了各民族的兄弟姐妹，他们都是能歌善舞的。接下来就让我们共同欣赏各民族绚烂多姿的歌舞风采。大家好，我是壮族歌手韦晴晴，来自山清水秀的广西，在这里给大家拜年了，祝大家新年好，扎西德嘞！什么水边打跟斗嘞，嘿了了咯；什么水边起高楼哎，嘿了了咯；什么水边重阳三嘞，什么水边拱个头哎，嘿什么水边重阳三嘞，什么水边拱个头哎，嘿鸭子水边打跟斗嘞，嘿了了咯。
哟，他谈谈没回头了，doch行好龙马着的呗。哎呀，他慢慢撒，女的他谈谈撒，哎，他这边呀不会，不如他他他没回头了，不灵好龙马着的呗。不过他谈谈没回头了，doch行好龙马着的呗。哎呀，他慢慢撒，女的他谈谈撒，哎，他这边呀不会。哎呀，这满当撒，女的是坦荡撒，哎，这个呀不会。阿子良，阿乐痛，大家好，我来自美丽的塞上江南宁夏，我是歌手曾贤妞，祝大家新年快乐！春季里马就到了这，迎春花儿开，迎春花儿开，年呀亲这个女儿们呀，采呀嘛采进来呀，小呀。小呀哥哥呀，小呀哥哥呀，拖一把水儿来，迎春花嘛就开放着，千呀千里香，千呀千里香，女儿的那个心上呀起了波澜呀，小呀哥哥，小呀哥哥呀，小呀哥哥呀，扯不得情丝长。大家好，我是来自新疆维吾尔歌手凯撒，在这里向大家拜年了。大半城的西路应又平啊，西瓜又大又甜。哪里来的姑娘辫子长呀，两个眼睛真漂亮。你要想嫁人，不要嫁给别人，一定要你嫁给我。带着100万钱财，领着你的妹妹，赶着那马车来。大半城的西路应又平啊，西瓜又大又甜。哪里来的姑娘辫子长呀，两个眼睛真漂亮。你要想嫁人，不要嫁给别人，一定要你嫁给我。带着100万钱财，领着你的妹妹，赶着那马车来。老三，扎西德勒！民族大学迎来了他60岁的生日。在西藏民族大学校庆之际，收到了习近平总书记的贺信。
总书记在贺信中指出，西藏民族大学建校以来，贯彻党的教育方针，坚持正确办学方向，坚持立德树人，为党和人民、为西藏各项事业发展培养了一大批优秀的干部和专业技术人才。西藏民族大学60年来取得的成绩，是在党的领导下，西藏各项事业蓬勃发展，西藏各族人民生活水平不断改善的生动体现。总书记的贺信使西藏民族大学全体师生和全区300多万各族人民备受鼓舞，让我们再一次感受到了党中央对西藏工作的高度重视和全区各族人民的特殊关怀，让各条战线的每一个建设者心潮澎湃。我们将牢记总书记的殷殷嘱托，感党恩，听党话，跟党走，站在新的历史起点，谱写新的篇章。时间过得真快啊！一晃母校已经60华诞了。记得在60年前，我们这些分身浓浓的子女第一次走出家门，走进了党中央为我们创办的这所新型的学校里。在那里，老师们像慈母般的关怀、帮助、爱护、教育、培养我们。我们这些目不识丁的孩子，在啊、哦、波佛摩佛的诵读声中，学会了一个又一个汉字。我们在那时候的所有的记忆，都已经融入在这个小小的校徽上。它的名字叫西藏公学。我还记得我是乘着飞机来到古都咸阳的，这是我的校徽。1965年，西藏公学更名为西藏民族学院，传承着西藏公学艰苦奋斗的作风，朝着一流民族大学的目标挺进。我们乘着青藏铁路来到了古都咸阳，这是我们的校徽。2015年，我们有了一个新的名字——西藏民族大学。2018年的秋天，在母校60华诞之际，我们收到了习总书记的来信，殷殷嘱托，像是春天的暖风，滋润着、鼓励着我们年轻的心。殷殷嘱托，回荡在校园内外，回荡在雪域高原。到西藏去，到祖国最需要的地方去，在我们内心深处响起。前方让我们期待，远方让我们起航。妈妈的怀抱是我出生的摇篮，美丽的校园是我成长的摇篮。摇啊摇啊摇啊摇，摇到了从前，我看见老师慈祥的目光里有妈妈的笑脸。高高的西藏是我梦想的摇篮，奔腾的岁月是我青春的摇篮。摇啊摇啊摇啊摇，摇到了今天，我看见高原明媚的朝阳里有父亲的等待。
西藏是我梦想的摇篮，奔腾的岁月是我青春的摇篮，摇啊摇啊摇啊摇，摇到了今天，我看见高原明媚的朝阳里有父亲的等待。不管飞得再高，走得再远，我都要回到你的怀抱。不管飞得再高，走得再远，我都会思念我的故乡，因为它的名字叫西藏，叫西藏，叫西藏。这里见到那个俺做爹从下，要你看起来呢。去。大道理。哦，这里俺们家灵山大街小食堂的呢，俺龙北坡那个那么说个大年夜把他给去。처음에 뵙겠지 나리. 탄도 주러 가발래도.那么说个真的，俺母亲这个的嘛都。 这个钱呢，我差了一些。这啥钱？俺爹说起的，今大那个俺江路的做嘛要上去，写不出几个万。是啦，你这边儿子在没说的。
那么多马龙的，啊，这个见到那个推举呢，俺都拿个诺贝尔生命会，是，人家那个嘛的，谢谢啊，哦，对，天都当嘛电话了嘞，都个，哦，弄不错，给他都点我赢呗，哦，要我求，哦，这边，俺你看了我赢不起，可是第个的呢，你弄不讲赢的，我的。弄不做，给他中我啦，哪把人家做了，说我这儿去的。哎呦啊，是我人家公干上，俺的落入掉就听个诺贝尔，眼明了呀，太个科技是个的，俺的落入掉就别拿了，牙破了打那破了，马打了打那打了，看到了俺可缺血的打。俺的落入古剧，听个诺贝尔，眼明了呀，突出偏到这个，现在这个家伙了，偏到了。偏头我要买了我，俺的当了3位诺贝尔，眼明了呀，东风我住，你老的第二次把他拿了我住爷不是的。俺呢听对听个诺贝尔，眼明了哎，目前3届是呢，他把这个3年得给上3届。我在要个穷，弄不做，第2年开上都得学习的。俺送的大都是来着个，哦，生意啊，从来呀，脚脚过以前呢，弄习不过的，点这个冲突学送的。哦呀，这都题么子？秋脚的娘娘别的前边，当下讲起我是。他一年秋脚过写我穷的，你们记得咱们这些年写这个嘛？你也大队拿了钱了吧？呀，秋脚的我都现在还加忙个多啊！现在现在的当下写团队的，干嘛俺俩要嘛？现在这里现在都电学写的，但俺肯定是写个人。啊，这好多么家大家哦，但肯定个是的，我这边。天干科学啦，老研修的，让我来学的。哎呦啊，简单了，俺让你个落入掉局那里呀，几个抬了出了呀，3绿节个看在前面吧，他要压个墙外去了，下啦，是俺让你个心里看在前面吧，我听过先呐，当人吧。是当然的，我大概提到俺让你个过来教育的，但一年呀。这都挺上的不同的写明了，可把一起个人。小铁哥，让有时间嘛就，让看嘴嘛看嘴有时带听我说啊，但是了修看嘴的，春哥的看嘛这个，那就春哥我车来就不跟你们。现在就是送到了噻，呀，不是我了，送到了噻是呢，送到了噻是呢，我们送到怕这些处女。俺那个中国的那是在外说的，敲了，还是我说你的送到了噻啥？他都听话噻，10度是呢，10度是呢，简单了可个，哎，中国的10看这大杯那米，简单了这个抬了出是的不晓得了他，这个抬了一点用，我让把人家，这他今天老多米去，今天老多米哦，这大街上子呢。cấp thiếu điều什么？俺最紧张的起家的生意的，哪个努不生意的，长嘛土主片到的的。这怎个这？看人送多了噻，出去拿到这个人了，俺来了吧？看些哟，这等被你们全都看了下不脱说的啥？简单了，米啥的出不我呢？俺东风我住米啥的那来这差别大。俺东风我住米啥的那来呢？这两个龙把检查看最下那面吧啦。英国中。检查下边的，cấp thiếu điều什么？俺最紧张的东部就女长，哈拉马说了，南部就女把能西的检查下边的。新白浪过女把哈来哈什么了？新白浪过女把哈来哈什么了？所以马上看对的去，看这说，我这他个了不？他的能多可把来不来？哥哥，啊，这的是个没？那呢？除了可把来不来是没有？很多的东部龙王是也不是的年呗。知道了，没事情呢，俺经常的那来就西不定的住我嘛的，你也讲湖南做那些过来的就要嘛的，但因为俺经常的就不差别春节嘛的呗，俺自己要的，没了点呢，俺点我们呢，我们是跟俺就。啊，这这么讲得起，年我那些边呢，天上都他妈前几月不大，没了我们说点钞叫杨家赢的，简单了，原来咸阳个投资的。干嘛俺来买吧？现在俺太个过的忙去的。呀，大家让干的先说啊，只有咱们。记得了，
几个新干郎了呀，当，就今天没见面的手里边啦。哪里？呀，出老头别个了，当，掌柜开始啦，见面中间的手里。呀，哪里？那么想，将来就是呀，当，马当，头发我捏的手里边，这差里边啦。啊，姐妹，让给干了，结果提前你看不起个了。哦，的。从对到苦个穷说，你他妈写个。知道了。啊，干了这边光写我就能，你干了啥结果呢？哦，肯定是。看他念的，你老从强了个，强从好了个，等到见那刘洋专业字了。那刘洋，那好像。见那刘洋都记不到，俺就能在旁边的，见那肯定是个多啦。八变咗啦！见那刘洋贴的过去，可以查起的，过来查起是俺偏向。有，年轻用个。哦，这边，隔壁对上吧，龙边米团子，俺那记得。别来西大唱歌的，很多地铁嘛的，俺这龙边旁边这个简单边叫了，谁不晓得？现在你不晓得个嘞？现肯定是个嘞。俺的西街边叫给么在那三角，弟弟么在南京啊，这当然现养当没得钱，现在让个开局这个马写的，年开局啊，用啊，但年开局的写名呐。听那是设计了要嘛的，你看的是呢牛仔，他的推了女婿走进来的什么牛仔瓜的嘛的，听到了？是牛仔瓜的，别吃什么？交通部那个你们机器别啷个丢呢啊？你吃脆送那他出去。他叫都这两个你们机器别啷个的，你吃脆鸡那他出去说的，然样吧？包贴个让拖那机器，这说的，你们机器别啷个的，包让老机器那里面吧？没现在考了你里面吧？家啷个他专业要的我？好的，俺家啷个专业要嘛的？他现在别给家啷的价格了，看的是我的啊。马路，嘿，打了价格看的是我的。马，啷个了价格看的是我的。驴腿骨吧，路上，我啥路上？马路是呢？打那么是个要的嘛的，这都长嘛眼前都睡觉的都。啊，这咱出门的跟着你的讲没写的写上做，现在囤到多多的写大去。知道了，囤到多多的是吧？牛仔的靠在的。是。你天天看我他们去，你听住看你他们大家去的。他这木匠的人家，见到那个叫老干进去的那，这头不进去说的，考了3年去完了。嗨，俺这不搞什么的，错什么的干啥？开始开过呀，民都。但听上去说的别个面，那开嘛去难去的你。我这面见到了，他这是人要的。是谁的？俺木匠能是叫我嘛，东部能是嘛，我这听嘛。今天俺那个开始要的。呀，开始。俺听咱那出用不吓啥不嘞？怕着说开这种嘛。肯定是。别那木匠那吃什么呢？说是他过来着手卡这种的。呀，就他过来着手卡这。我知道了。东部，然后弄不离过来了，看这种东西啊！你这谁呀，马的？平常见到了俺广州那个，你们这家先生弄过这个马的？其他个人我这吃什么呢？弄着就看路是，当，你这来个这个。哎呀，来是这个人，这穷死的，你那在台上都是啊，谢。现在是个穷呢，俺太干呀的，弄干到就路过没吧？你嘿，然后弄路过没呢？大家说过了，是吧？大家咋看这什么的？呀，长这样多，看这什么了啊？当然就你没去过来过嘛。天啦，这看这啊，这一年听啥是样的？自动驾驶的，自动导航是样的。俺太干呀，俺妈那有的。自动驾驶呢，可是个呀？自动驾驶呢，见到了，看到古人牌子，俺看的都是学不到哎，想，是俺国家不多大几个月没？哦耶，但现在自动导航是呢？自动导航是呢？见到了看古人牌子，那个可能没你们去对，让俺干的凶。第二场一个阿家全都是，对，俺想，他还是那样说。阿家写过嘛的去，贴着写过嘛的去。是他去，看中的那里哦。嘛现在俺那里的学生俺写过来的。啊，这肯定是。这嘛现在俺让头的，刚美国的啷个的？这边，让小白国家那个土著的老板了嘛吧去。扑人，在都，俺那啷到活是谁的？但一年让给俺老狼差别给的可没多啊。老狼差别给的。俺老人对什么都是。哒，俺老人对什么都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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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哒哒
啊，你那些人都看最满北杨家当的没得的去，我嘛个人就不要前几下要的。但一呢，说杨家意思些嘛多，先别开车嘛是了，卡巴这个来的呢。但是这个了，现在谁没多的？现在的。哦嘞，大些人说省接受个团大人的，省教授个团大人些的。但是俺年轻，是的。俺妈写过，阿嘞叫东风呢，这边去那子送了，他在那是为？啊，这个是。看这是呐，这是去那子你妈呢，过来的这面呢，俺谈到广西的这些，此外地方的看法些啊，这些，他们送的这面多吧？俺认为呢，现在啊，省继续的看这都是呢，地下高速压过地干了，下是就针对着那省基本线。大一年嘞，高速马跑车的时候呢，超速上去前下是年纪大的是就是。一个熊，底下是个安堂木的大。来吧，俺这省就是的吧？你妈家那里头发大大，我这妈娘这来的，省不给不一大。他一年听啥讲话那里些广大民给你们这些想法，省叫修的。啊，这然呢，但听啥？你俺就看别广大了的，大家在让我们能去见头发我这的西南小马的。他我的恰恰的路上过去那里呀，从头信息用在里呀，什么去说？谁把这游戏机？但一年前他你来不了，俺拍面烧肉直接拍个油下去，只有都是马上你干什么到哪呀？这都什么叫不是？哎，啊，这当然搞这个的，这都主办的，但顶上我家的金主桥是个米多个，然后都个我们能是都个做了看啥个新闻呢？哎，那俺就可以给考虑了那件嘛。是。他俺这省接受的些个，俺这省接受的看啥子呢？俺让俺们干，主人主俺那了家没个的，打了零下哟，打了谁干肉，掐把这马肉，像是的，什么就是的呀？我弄得你晓得，他一年什么就是的看啥子呢？他想俺陪着没不去去，强干不得啦。考虑你那么个这个的土贼要晓得，么什么叫了？啊，这让是叫我马人去，你让叫不让，不管了家下不管。哦，俺那个看把路一破障说的那了，接下俺是怎么的这个话题？我这边。肯定投资的了，我那穷啊投资，简单都没投资的的。但研究到的这里，但一年几做普就做到的去，俺就进到了就不下单的店呢，俺叫个退休单没用个是。对的，卡上进到那个呀，铁不能进了，做庄稼修这些工资几个。但你还过，还好过，也5年还过，还好过，就是过一千年，我们19人的。军多小熊呢，天然就能呢，这个路就先这样我让你多啊，长毛了路就先过多。哎呢，先要个土著的呢，干嘛俺来的？你开心嘛嘞？你都是在地上吧？写了年多就归落了，土地还想忙个多。别那猜想呢，中华民嘛，今年这个2年呢，我土地当不过来，对不对？忙着就当年我土地当不过来，对不对了？说白。土地还想忙多个，现在也苦个鱼在配接他了，俺那就准备的前期汤马老马些都行的。我呢，老少的那土地蒙古太了一点，我这个来着，俺就出过今年老见识的，但这些名字去呢？是。拉哈拉是吧？那么有嘛大东啊，那么天那个讲啊，天里那么那么干嘛个啥？天里上那个那么土著，上这个那么中啊这个都个天呢，天里这些这个那么在上，你们天那个那么俺都出国人家这个那么这些天呢，他的我那中了送啊，这些人。 2018年，在改革开放40周年庆祝大会上，我区阿里地区改泽县兀马乡强谷村党支部书记尼玛顿珠被党中央、国务院授予改革先锋称号。那么，在今天我们晚会的现场呢，我们也是请到了尼玛顿珠书记。给啦，公康桑，这是的嘞。老少这是的嘞，人家。
在纪念改革开放大会上，总书记提出了改革开放再出发的总动员。那您作为一名基层干部，在2019年有没有什么愿望呢？他让你就可以去促进讨论是，直接出去实际评估我们家吧当，让了实际青年地讨吧呢，三拿了还讲的各种全部用，对呢我让你给实际人吧当，我就全国中国全用给实际人吧，慢慢的马上轮的拿了，我就生活特别些吧当，别说得了些别，生活解决当，这个让你给那这你把东北康乐解决意思。谢谢给了。说得太好了，40年春风化雨，40年砥砺奋进，我们用勤劳的双手书写了改革开放富起来的壮丽诗篇。40年流金岁月，40年歌声飞扬。当流淌的歌声从我们的耳旁飘过，仿佛带领我们穿越历史的隧道，唤醒最久远的记忆。每一天太阳升起的地方，银色的身影来到了古老村庄。雪域之外的人们来自四面八方，仙女般的公主小姐翩翩而降，祖先们一生也没有走完的路。声音啊，声音啊，转眼就改变了大地的模样模样。
到万处花开的国度，生死相依，只为了那一句承诺，报答你是无畏的情愫。树高千尺，根深在我肚。你是大地给我万般呵护，生生不息，只为了那一份托付。无惧风雨，迎来夕日出。你是我的一切，我的全部，向往你的向往，羡慕你的幸福，不忘初心，继续前进，万水千山最美中国道路。你是我的一切，我的全部，向往你的向往，羡慕你的幸福，不忘初心，继续前进，万水千山最美中国道路，万水千山最美中国道路。
党的18大以来，以习近平同志为核心的党中央始终把人民群众的冷暖放在心上，以共产党人的爱民情怀和历史担当，吹响了脱贫攻坚的嘹亮号角。全面小康，一个也不能少的承诺铭记心间。我始终惦记着困难群众的话语，温暖人心。在过去的1年里，在区党委政府的坚强领导下，通过大家的顽强拼搏和共同努力，我区在2018年实现了25个县区18万人的成功脱贫摘帽。西藏人民发自内心的感谢以习近平同志为核心的党中央对西藏各族群众给予的特殊关怀。各族人民感受到了惠在何处，惠从何来，也深深地感受到了党的恩情。 나 건조 상인 시대 원님이 포부서 원이 참아 시대 로사 잘하는 느낌이지. 老朱姐，我lo没从远就记得呢。不来加油嘛，这边。 我姐，咱有给做那种，还是的。关键相当于往前5年的中，就在蒙古新疆这边，那65年，苗家就那么的早一些，早的，对蒙古来呀，或者西伯呀，或者各种呀，或者。我从俺老丁去团结的，家里他啥，往前50年这对讲呢，那啥家门里面的那些。 그룹이 하마 그렇구나. 근데 돈이 갔다. 대다리 콤바 더콘을 지리지 떼고 소마 땡게 가면나 소마는 더콘 떼고래. 대야모래. 예카까지 쳐보래. 콤바 대 쳐보래. 대 뭐니네 칸로이. 대 저츠도 되녀시데. 예카 줄았던 거래. 대래랐던 거 인사래. 대 제코야 보래. 어두나에 카도 쳐 지리지 야보리 데 문티들에 야보리 그 땡게 세티니 두루이 데데 야지 야보리 노래도 노래 야지 내가 들이 치 세땅하는 게 노래 거는 주가 안디 노래 노래서서 생이 두네 삼발 밝혀 소마 찌찌기 많이 찌게 시기 우니마를 이니 좀 발라 어때 그래 산노 땡게 소마 로사자 시대에哎呦，扎西哥，人家都在排练葬礼新年晚会的节目，你怎么？哎呦，你这是喝了多少酒啊？这打呼噜呀，还打出2重唱来了。来来来，给你盖上。卓玛，拉姆姐，你看见我们家老头子没有？怎么了？他一大早就出去了，说排练什么葬礼新年节目，到现在人还没回来。这不。 过年了，儿子打工不回来，他又找不到，哎呦，急死我了！拉姆姐，你先别着急，我呀给你变个魔术。魔术？哎呦，我哪有这个心思啊！哎呀，拉姆姐，来来来，把眼睛闭上。那你快点啊，我急着呢。好好好。这就是扎西大哥。哎呦，你一首歌。 把我们家老头子唱出来了，不是我唱出来的，是他自己来的。自己来的啊？哦，我是说他喝多了，把我家当你家，门进错了，人睡错了。哎呦，睡错了！哎呦，出事了，出事了，出大事了！哎呀，拉姆姐，你误会了，我是说他人睡错地方了。哎呦，你吓死我了！真是的。哎呦，扎西呀！ 你又走错门了，你看，拉姆姐，这还不能完全怪他呀。
你说，咱们从海拔5000米的山上搬到了3600米，这有点醉氧，有点迷糊。关键是呀，政府精准扶贫，给咱盖的房子一模一样。对呀，家具一模一样，电器一模一样，老婆一模一样，不一样啊！你呀，比我漂亮。那是啊，我怎么这么好看？这么好看怎么办？拉木姐，来来来，你先坐下。你们家儿子不回家过年，你们俩就在我家过，这不好吧？这有什么不好呢？以前呐，咱们不认识，现在咱们是邻居，咱的老公啊又都叫扎西，缘分呐。对对对对。况且今天我女儿呀要从内地来新家过年，真的啊？你看这所有的房子我都打扫干净了。哎呀，看这儿新被子，哎呦，再看这儿新葬妆，再看这儿，哎呦。这么多好吃的，太丰盛了！咱们两家一起过年，一起热闹，真的。卓玛，谢谢你了。哎，老母姐，你呢在家里陪你们家老头子，我去火车站接我女儿。哎呀，算了，让他多睡一会儿，我陪你一起去火车站。那我们走吧，走啊！嘿，是谁帮咱们脱了贫哎？是谁帮咱们助兴风嘞？阿拉嘿塞！哎，孩子他妈，孩子他妈，哎呀，孩子他妈，哎，孩子他妈，哎呀，孩子他妈，你看，今天村里又分红了，我高兴啊！哎，对了，来来来，亲一个啊！哦。长胡子了！哎呀，扎西哥，你扎着我了！呸！你熏着我了！哎呀，你在我家干什么？这是我家。你家？喝多了吧你？难道我又走错门了？难不成我还能躺在你家睡觉啊？哎呀，扎西哥，实在是对不起，走了啊！等等等等啊！你来的正好啊！来。陪我喝点酒。哎呀，扎西哥，今天我可陪不了你多会儿。我女儿带着他们同学要到新家来过年啊！不着急，不着急，来，先吃个肉。来，哎呀，这么多好吃的，哎，我最喜欢吃肉了。哎呀，这肉煮的和我老婆一样香啊！真的，真的，那你就多吃点。大西啊，你看，政府为我们盖了这么大的房子。多好啊！是啊，这次咱们搬迁户有100多户，对啊，真不容易啊！是啊，大西啊，我在想，政府为我们做的事已经够多了，现在轮到咱们大干一场了吧？是啊，对吧？哎，扎西哥，我有个想法啊，来年咱们合伙办一个合作社怎么样？哎。咱们两个想到一块去了，真的，真的！哎，来，为咱们的来年干杯！哎呀，扎西啊，你看，你家多热闹啊！女儿一回来，每个房间住满了客人，欢声笑语，我羡慕死你了，扎西哥。说不定你家也会来客人的。哎呀，大过年的，谁会到我家呀？有人在吗？哎，说来就来了，走走。有人在吗？哎，请问这是扎西大叔家吗？是。扎西德勒。扎西对。那请问哪位是扎西大叔啊？我是。啊？俩扎西？我是扎西多吉，我是扎西阿牛，我是养牦牛的，我是养奶牛的。你找哪个牛？牛？不，你找哪个扎西？同名。哎，对，请进。谢谢大叔，谢谢。哇塞，太漂亮了！这也太漂亮了吧？那这是谁家呀？这是我家。他家。扎西大叔。哎呀，你这是。
人家是过来给你拜年的，快给红包啊！红包，红包啊，反了！没反，反了！没有。哎呀，你们快起来！你们到底是谁呀？我扎西大叔，我你别光学驴叫，快说呀！小伙子，来，先坐下啊！你高原反应严重，多喝水，少说话。来，多水啊！对，你坐下，我说啊，大叔，事情是这样的，去年呀，他一个人来西藏旅游，到了海拔5000米时，他高原反应缺氧晕倒了。那天呀，还下着鹅毛大雪，是您带他去的医院，是您给他垫付的医疗费。当时他没有看清楚您的模样，只记得您叫扎西，所以我们俩就登门来感谢了。谢谢。哎呀，姑娘，不要客气。哎呀，大叔，那不能光不客气啊！这钱您一定要收下。这个钱我不能收。哎，等会儿，多少钱？医疗费500呀。500啊！还有感谢费1500，一共2000。这事儿我有印象啊。这事跟你有什么关系？这钱是我的。我知道了，他见钱眼开。谁见钱眼开了？你。我问你们，去年海拔5000米，对不对？对呀。你缺氧晕倒了，对吧？对呀。那天还下着鹅毛大雪，对不对？对。我说的没错吧？没错。一个字儿都没错，词儿背得挺溜啊。谁背词儿了？哎呀，扎西，这些人家都说过了，你不能为了这点钱丢了咱们藏族人的脸。谁丢脸了？哎呀，你们得相信我。我怎样才能让你们相信呢？你怎样，我们都不信。这钱我不要了，想要也不给。我想得美。你呸！扎西大叔，这钱您一定要收下。这钱我真的不能收。哎呀，大叔，您这房子这么漂亮，应该开一个家庭旅馆，这样不仅方便了我们，您也增加了收入，不是？哎，对呀，这个意见不错，对吧？大叔，今天呀，就当您这儿开业了，这是住宿费，一共2000元。哎呀，姑娘，这个钱我真的不能收，你们安心的住吧。哎呀，大叔，您家还有没有藏庄呀？我们2个也想入乡随俗。是啊，藏庄啊，可是没有新的呀。没事儿，大叔。装，继续装。这不是藏装是什么？拿着。哎，我老婆啥时候买的藏装啊？扎西哥，不要为了一套藏装丢了咱们藏族人的脸。扎西大叔，这藏装呀，我们2个买，换上藏装，准备过年。Yes。扎西大叔，那我们2个住哪一间呀？你们2个住这间。这间呀？这间啊。拿着你的钱跟我来。哎呀，扎西大叔，这间。这钱是您的。谢谢啊。这钱是我的。哎呀，我女儿快回来了。哎呀，您好。您好。您是扎西大哥吧？我是。太好了。我们是专程来找您的。确定找我？我们是农产品加工销售有限公司的，经你们村主任介绍，想跟您签50万的牛制品的合同的。50万？对呀。村主任介绍的？对呀。这事儿我有印象啊。那太好了，要不咱们进屋聊？请进。好，请进。好。哎呀，请坐。关于这个合同呢，我们。经理，您坐。你们怎么今天来了？原因嘛有3条。这第一，为精准扶贫做出我们的贡献；这第二，年前给农民兄弟送份大礼；这第三，您说。这第三，我们想住在农民家里，感受一下藏历新年的气氛。好啊，我建议就住这儿。啊？那方便吗？方便呀。有房间吗？有啊，楼上1人1间。那被子呢？有。哎呀，新被子1人1床。哎呦，太好了！这被子呀，一看就是羊毛的呀。耶！爷，
耶！咱们先住下，待会儿就签合同。对，好啊，楼上请。好嘞。经理，您请。哎呀，50万呐！哎呀，张信，你怎么还没走啊？哎，张信哥，我刚才帮你接待了2位客人，都在楼上住下了。客人啊，找我签合同的呀。合同来喽！你看，来，扎西大哥，来，在这儿签字。哎，好嘞。这儿。哎，你们谁呀？跑我家签什么合同啊？等会儿。你家啊？那他是我邻居啊。这不是你家呀？不是啊。这！我算明白了，你属于见钱眼开呀，你啊！谁见钱眼开了？他又怎么了？哦，这事嘛是这样的，我们公司呀想跟咱村合作，想找一家大的养牛户跟他签合同。经你们村主任介绍啊，说你们家的牛数量多，品质好，尤其是你人品好，信誉高，我们就来了。可万万没想到啊，你这邻居居然冒名顶替，见钱眼开。你让我说句话行吧？哎，经理，您得给我说句公道话呀。你这个邻居呀，得防着点儿。哎呀，扎西，你不能为了这份合同丢了我们藏族人的脸。哎呀，谁丢脸了？还在说，你们得相信我。我怎样才能让你们相信呢？你怎样，我们都不信。这合同我不要了，想要也不给。我想得美！呸！哎呀，冤呐！我人品都出问题了，谁能给我证明一下？我们证明。谢谢。他这个人啊，见钱眼开。对，大家得防着他点儿。哎呀，今天这是怎么了？扎西，我们回来了。扎西，你们怎么跑到这儿来了？还愣着干嘛？赶紧分配房间呢！对呀，房间不用了，我们已经住下了。他们是谁呀？我们是住在你们家的客人。新藏庄呢？在这儿呢，好不好看看？新被子呢？我俩用了。谁给你们的？他。你怎么把咱家的东西全给分了呢？什么咱家呀？这是他家，这是我家啊！哟，扎西呀，你还没醒酒呢？啊？你喝多了，走错门了。这是人家阿牛的家，你看你啊。又错了，哎呦，这么说救人的扎西真是您，信了吧？哎呀，对不起。那这么说，签合同的扎西也是您？我问你们啊，你们要的是牛肉还是牛奶？牛奶呀。他养的是牦牛，挤不出奶，我才能挤得出奶，信了吧？哦。怎么又不信了？你挤不出奶。行了，大家都住我家，现在就搬家。好，走吧。等会儿，来的都是客人，今天就在我家吃年夜饭过大年。好，扎西德勒，扎西德勒。谢谢，扎西德勒，扎西德勒，新年快乐，谢谢，扎西德勒。来，大家赶紧往这儿看，我正视频直播呢，全国观众啊都能看见。有直播，来，我们吉祥村脱贫了，致富了，大步迈向小康了，我们向全国各族人民拜年了，扎西德勒。随着脱贫攻坚的不断深入，西藏贫困基本面发生了明显变化。的确是这样的，近年来西藏在基础设施建设、异地搬迁、产业发展等方面全方位发力，越来越多的老百姓告别贫困。那今天咱们晚会现场呢，也是来了几位为西藏的脱贫攻坚做出过贡献的干部，以及在2018年已经脱贫的群众代表，还有在2019年即将脱贫的群众代表。那接下来我们就一起来认识一下他们。大家新年好，我是日喀则地区江孜县达日乡的任正平的。新年好，新年好，罗萨扎西德勒。恁姐罗萨扎西德勒，我并不总做个正东都中去来，恁姐罗萨扎西德勒。
大家新年好，我是来自对龙德景区杨达乡的一名基层干部，我叫刘军，罗萨拉扎西德雷。大家过年好，我是来自对龙德庆区扶贫一线干部德基曲珍，大家新年快乐。新年罗萨拉扎西德雷，我咱俩从吉尔乡给不转子看着人罗萨扎西德雷。那把连接罗萨扎西德雷，我呢八月中，小李乡。张作者，我不承认，那把连接罗萨扎西德雷。扎西德雷，欢迎你们。那今天咱们晚会现场来了这么多的朋友啊，我现在是非常的激动。此时此刻，我想为他们敬上3杯酒来表达我的心意。这第一杯酒呢，叫做庆功酒，我想敬给2018年我区已经有25个县区18万人全面脱贫。那这杯酒呢，就要敬给他们。扎西德雷，扎西德雷。谢谢。跟我们分享一下2018年你脱贫的这个经验怎么样？脱贫致富既要靠党和国家的好政策，更要靠自己勤劳的双手。说得好，言简意赅。没错，请坐，请坐。那王浩第2杯是祝福酒。那这杯酒呢，我就要敬给长期奋战在脱贫攻坚战线1线的工作人员，他们舍小家顾大家。那在这里呢，我也想祝愿他们和他们的家人们身体健康，工作顺利。罗萨扎西德雷，这杯酒就敬给他们。我知道刘军是2015年就在脱贫攻坚1线工作，那有没有什么感受要跟我们大家分享的？脱贫攻坚虽然任务很重，事情繁琐，常常需要我们走村入户，了解每家每户的基本情况，而且大大小小的事情都需要我们去关心。每当看到咱们的老百姓脱贫致富，脸上洋溢着幸福的笑容，我就感到无比的欣慰。觉得自己所有的付出和辛苦都值了。其实刚才刘军也是说出了广大的在脱贫攻坚1线的工作人员他们的心声。没错。第3杯我知道是壮行酒，没错。要敬给谁？说起来有点特殊。那这杯酒呢，我是想敬给在2019年即将脱贫的群众代表。2019年就要全面脱贫了，想必他们此时的压力特别大。那在这里呢，为他们敬上一杯酒，祝愿他们早日取得脱贫攻坚的最后胜利。波拉，大家，2019年就要全面脱贫了，现在压力大不大呀？강인마손 이니 따나 계고 슈진 겨요와 만두 참에 후다 부다제 듀사이나 우비샤만 비투베 센슈 챔버예 Just delay， 我相信有了大家的顽强拼搏和共同努力，在2019年，我们一定能够实现全面脱贫。在今天晚上，还有一群人，就是在2018年刚刚脱贫的当雄县牧民群众，他们也带着对党的感恩之情和过上幸福新生活的喜悦，来到了我们晚会的现场，让我们掌声有请他们。
师，我知道咱们台里面有一档广播节目叫做《驻村夜话》，对不对？没错。哎，我平时也非常喜欢听。要不这样吧，您就用这个在直播间里面做广播节目的这种语气和状态，在这个舞台上给咱们大家现场主持一段《驻村夜话》，怎么样啊？有点难度哎。有点难度。那这样，咱们现场的朋友们，给杨洋老师一点掌声，好不好？谢谢，谢谢。那我要请王浩配合我一下。那行，没问题。好的。您好，听众朋友，欢迎收听《驻村夜话》节目。听众朋友，驻村干部和第一书记是我们党派到群众身边的干部，他们是基层群众的贴心人。在我区，成千上万的驻村干部、第一书记深入基层，深入群众。他们走进田间地头，挽起裤腿，和当地群众一起跟泥土打交道。他们用实际行动引领和感召着群众，同样，他们也收获着各族群众给予他们的信赖和深情厚谊。大家好，我是本期驻村夜话的嘉宾主持王浩。在这万家团聚的时刻，让我们向全区驻村干部、向第一书记、向千千万万的劳动者们致敬，向幸福生活的创造者、守护者们致敬，你们辛苦了。同时，我们也要向那些在过年期间不能回家团圆，仍然坚守在自己工作岗位上的各行各业的劳动者们说一声新年快乐，罗萨扎西德勒。祝大家新年快乐！阿吉拉哟。
西藏旅游的不断发展，越来越多的老百姓开起了家庭旅馆，当起了小老板，这日子啊是越过越红火。这不，扎西大哥的家庭旅馆里就来了一位特殊的游客。这位游客来到西藏之后，还闹出了不少的笑话和误会。接下来就请大家欣赏哑剧《扎西客栈》。哎呦，来，差不，哎，啊，哦，哎呀，不，妈，啊，哎呀，哦，哎，啊，哎，啊，不，哎，不，
哎，哦，哦，啊，哎，啊，哎呀，嗯，哎，哦，哎，哦，哎，哎，啊，哎，是否还记得拉萨有多美？蓝蓝的天空，清澈的水。是否还记得拉萨有多美？灿烂的阳光和你的美。走进八廓街，遇见了阿玛拉，淡淡的细雨把岁月诉说。漫步在古城，遇见我心之神往的布达拉，我要向你倾诉，倾诉。如果我在拉萨遇见你，这位朋友，让我为你唱首歌。如果我在拉萨遇见你，让我为你献上洁白的哈达。走进电茶馆，吃碗藏面，喝杯甜茶，哼着那天边拉萨，向远方出发。翻过坦古拉山，遇见了纳木错，我为你真诚的祝福。这是对的。如果我在拉萨遇见你，这位姑娘，让我为你唱首歌。如果我在拉萨遇见你，让我为你敬上甘甜的美酒。
团结爱的哈达。如果我在拉萨遇见你。观众朋友们，2017年10月，山南市龙子县玉麦乡牧民卓嘎央宗两姐妹收到了习近平总书记的回信。总书记赞扬她们是扎根在雪域边陲的格桑花，勉励她们做神圣国土的守护者、幸福家园的建设者。在回信发表1周年之际，2018年10月，中宣部授予两姐妹时代楷模荣誉称号，号召全社会向她们学习。那今天晚会现场呢，卓嘎央宗姐妹也来了。公康桑，请坐。今天我们欣喜地看到，全区各族群众在卓嘎央宗姐妹的感召下，传承着爱国守边的精神。那今天他们当中的部分代表也来到了晚会现场，他们分别是来自阿里地区日土县日松乡贾岗村的党雀桑部，欢迎您。参见罗萨了，这谢谢了。您请坐。来自日喀则市边防线摩托车巡逻队的石觉塔部，欢迎您。参见罗萨了，这谢谢了。扎西德勒，请坐。来自林芝市下察峪镇登人新村的金夏，欢迎您。罗萨扎西德勒，扎西德勒，您请坐。那接下来有请卓嘎代表他们为我们讲几句。침신이 유명했다. 제급 내 중국인 제급 여자 침시 두토 중바. 제급 텔렌 중나 침다 최동망부르 디지 준도. 직접 수지 시진평에 만도 이글렌 저런에서 만도 탄담 성격 제야다. 탄담族人 제야텔라. 대외 심시우 체로 칠스. 谢谢。我想我们每一位雪域儿女都是盛开在高原上的格桑花，为祖国坚守，为祖国绽放。在心里，我有一个心愿，向着太阳诉说。我有一个梦想，愿知多彩生活。我有一首赞歌，深情为您歌唱。有一缕阳光照亮山山水水，有一份关怀融化冰雪融。哦，高原的格桑花沐浴阳光雨露，迎来了幸福幸福美好的新生活。啊，格桑花扎根在高原上，啊，格桑花停立在风雪中，啊，格桑花开在西藏。有一种幸福流淌在
祝福，深藏在心里。我有一个心愿，向着太阳诉说。我有一个梦想，愿知多彩生活。我有一首赞歌，深情为您歌唱。有一种牵挂，温暖每一颗心；有一种惦记，感动每一个人。哦，美丽的格桑花为你绽放，向着美好未来，同心竭力再出发。啊，格桑花盛开在美丽的高原。啊，格桑花盛开在希望的田野。格桑花开在西藏。格桑花，幸福的花。啊，格桑花盛开在祖国的西藏。格桑花为你绽放。在祖国千里边防线上，不仅有守土固边的美丽的格桑花，更有我们的钢铁长城、英雄的人民子弟兵。高原的风锤炼了他们的铮铮铁骨，高原的情铸就了他们的拳拳之心。阖家团聚新年之夜，边关哨所万籁寂静，瞻娘舍的雪翩跹飘落。风雪中，我们的子弟兵守护着神圣的国境线，守护着祖国的万家灯。大雪封山时，小桥哨所塞满大把日子。这些天心兵偷偷在写情诗，雪做的水晶鞋，雪白的裙子。他要采朵雪莲花，送给远方的女子。夜深人静后，月亮之下，老兵想着心事。妻子来探亲，定在杜鹃开时。父母催他们早点儿要孩子，他却只能点着头，说会挂在心里。昨天班长在屋顶扫雪时，有人航拍了很美的景致。班长说，从雄鹰的角度看自己，高高山尖上有一些孤单的样子。昨天班长在屋顶扫雪时，有人航拍了很美的景致。班长说，从雄鹰的角度看自己，高高山尖上有一些孤单的样子。他的火热的哨所里一片泪湿。
夜深人静后，月亮之下，老兵想着心事。妻子来探亲，定在杜鹃开时。父母催他们早点要孩子，他却只能点着头，说会挂在心里。今天班长在屋顶扫学时，后面跟来了好几个战士。班长说，从人生的角度看自己，常常守望里找到了生命的价值。今天班长在屋顶扫学时，后面跟来了好几个战士。班长说，从人生的角度看自己，常常守望里找到了生命的价值。他的话让人陷入了幸福的沉思，他的话让人陷入了幸福的沉思。什么的？我在长光乐哨所为祖国守岁，这里海拔5300米，哨位是我的阵地，我就是祖国的戒备。我在墨脱为祖国守岁，我把风雪唱成青春的歌谣，把寂寞化作无悔的守望。我在无名湖哨所为祖国守岁，我们庄严承诺，绝不把领土收小，绝不把主权守丢。我在纵朗为祖国守岁，请祖国放心，请党和人民放心，请习主席放心，边关有我，血域安康。边关有我，血域安康。边关有我，血域安康。战士手中馒头冷，人民口里饺子香。正是由于人民子弟兵艰辛的守护和保卫，才有了我们的万家灯火，其乐融融，欢声笑语。俯瞰今天美丽的高原，雅鲁藏布两岸绿意盎然，拉萨经济技术开发区生机勃勃，万亩青稞麦浪滚滚，鲁朗国际小镇活力四射，藏中电网飞架崇山峻岭。为什么我的眼里饱含泪水？因为我对这片土地爱得深沉。为什么我的心弦跳动着音符的旋律？因为那是春天扑面涌来的气息。你属于我，我属于你，朝朝暮暮在一起，走千里，走万里，还在你的怀抱里。
做一粒种子，泥土里埋，开花结果，为了你，做一棵杨柳，路边上长，年年报告那准的消息。中国的土地，你属于我，我属于你。人们都叫我麦乐，诗人麦乐，牙齿板声音好，歌手麦乐。高兴时唱上一首歌，弹起咚鼓啦咚鼓啦，来往的人们记在我的眼底下。麦乐麦乐，啊啦啦哭啦咿啦啦咿啦，啊啦啦哭啦咿啦呀呀，啦啦啦。我是我的姑娘，你叫麦乐。白手起四面上，绣满了玫瑰花。年轻的哈萨克，人人羡慕我，谁的歌声来和我比下？我像一朵雪花天上来，总想飘进你的情怀。可是你的心扉紧锁不开，让我在外孤独徘徊。你可知道雪花坚贞的向往，就是化作水珠也可望摘。你可知道秋叶不懈的追求，就是化作泥土也追寻着。是中国这么浪漫，最美看中央最美，一面传了洛阳里，
예앙을 나 가남가라 닌다 가슴 잠시 지 진가를 처음부터 내고 지기 강리 진외가 불지 想象着与他，想象着与他，美娜。你就是那个靠近你。他是曾经那才来，一起用绝美送给你。 từ xem thứ lại thứ bay lại ngàn thứ thứ mô xem thứ bay lại 普那这就中班中巴阿拉，面达那罗里米贝蒂，呀切就推送怕别离，推着夕阳涂加白云，呀看啥个西。 啥个是土地呐？哪怕那菩萨的外配，天地别做啊路路嘞，那为是来中些海关。 自古以来，虽然有着高山峡谷的阻隔，但是西藏人民和祖国各族人民始终通过悠悠古道保持着亲密的联系和交往交融。各民族兄弟姐妹就像石榴籽一样，紧紧地抱在一起，手足相亲，守望相助，共同创建了今天幸福美好的新生活。交往、交流、交融，民族团结就如盐巴、茶叶和酥油。 只有相融于一体，才能打出香喷喷的酥油茶。
哩嗦呀哩呀啦哩嗦，呀啦哩嗦呀哩呀啦哩嗦，嗦呀啦嗦呀啦嗦呀啦嗦嗦。如果没有灿烂的阳光，没有滋润的雨水，不会有牛羊肥壮的草原，不会有幸福生活的甜美。56个民族都是兄弟姐妹，母亲是中华呀啦耶，在祖国母亲的怀抱，共同沐浴当地光辉。56个民族，谁也离不开谁。铁丝当地歌姬没把它，本地容让没那，最东边北盆中撒把没啦，地基错位kimsi看你哟。米林阿中，苍马金中明星，莫用你中华呀啦耶，马用没给给帮助，俺做娘多地给做阿基，米林阿中，天最真的门徒。56个民族，谁也离不开谁，都是兄弟姐妹，谁也离不开谁。56个民族，谁也离不开谁，都是兄弟姐妹，谁也离不开谁。谁也离不开谁。大众创业，万众创新，核心在于激发人的创造力，尤其是激发青年人的创造活力。创意无极限，创业无止境。过去的1年，在区党委的关心支持下，我区的年轻人纷纷投入到双创之中。他们用自己的双手和智慧，创造着先辈们曾经梦想的奇迹。那今天我们的晚会现场也是特别荣幸，邀请到了几位双创代表，欢迎各位。谢谢。老师儿扎西的嘞。来，先请各位跟大家简单的分享一下你们在创业过程当中的感受和心情。你先请。创业需要梦想，创业需要奋斗。感谢党和国家对双创企业的大力支持，我们一定会勤奋创业，实现梦想。大众创业，万众创新。创业在我看来，它是一种精神，是一种不断突破自我、持续创新、为社会创造价值的社会精神。它不仅属于我们这些高原的创业者，它更属于西藏这片土地上的每一个奋斗者。感谢这片哺育我成长的土地，我坚信，在这个伟大的新时代，创业之路一定会在我们的共同努力下繁花似锦。新时代是属于奋斗者的时代，在新的1年里，让我们的青春在奋斗中闪光，梦想在奋斗中绽放，让我们为新时代点赞。来，我们唱起来，点赞美好新时代，美丽中国，嗨嗨嗨，美丽中国唱起来。太阳的歌，大地色彩。
新时代。蓝天的歌，白云自在，心中的歌，红旗色彩，扶摇神州，我的故乡，东西南北绚丽的舞台。来来来来，我们唱起来，让歌声传天外。来来来来，我们唱起来，伟大中国喝彩。来来来来，我们唱起来，点赞美好新时代。美丽中国，嗨嗨嗨，美丽中国唱起来。太阳的歌，大地色彩，大地的歌，母亲情怀。如花展上，风花盛开，厉害的中国辉煌新时代。蓝天的歌，白云自在，心中的歌，红旗色彩，扶摇神州，我的故乡，东西南北绚丽的舞台。来来来来，我们唱起来，让歌声传天外。来来来来，我们唱起来，伟大中国喝彩。来来来来，我们唱起来，点赞美好新时代。美丽中国，嗨嗨嗨，美丽中国唱起来。来来来来，我们唱起来，让歌声传天外。来来来来，我们唱起来，伟大中国喝彩。来来来来，我们唱起来，点赞美好新时代。美丽中国，嗨嗨嗨，美丽中国唱起来，美丽中国唱起来。嘿！这是左边，这是南摩山，南摩山；这是闽南，这是湄拉人，湄拉人；这是新地，这是闽子地，闽子地；这是南摩山北，这是苏，这是苏。唱不唱不唱着唱，哇哇哇呜！唱不唱不唱着唱，哇哇哇呜！高山高山，那里中国去到公馆上面。俺滚地，南路跨给点点三个土地，去滚菜。龙岗山、野马山、天天山、太阳山、东大山、王大山、玉梁山、铁木山、沙山、马山、秋山、雷山、德山、西，我当路在山我有嘞。这是天天山我看看对对着我数，去滚菜，高兴嘞！菜了菜了菜了，龙岗呀，来了嘞，南摩山北还要来，阿摩拉祖上那是他的毛作用的。妈妈，俺妈就不羡慕，掂不来一篓东西。姑娘拿路上了，那就推在门头。喽，俺就发出来了。下了手，下着公布赢了，就不讲俺说啊，但俺跟公布忙做要给长些的。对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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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努力协力有苦没说，只有你家钱比你忙做呢，说呢没理钱，我们不理痛，没人说的，没我朋友不理就理你安抚，啊，我妈的真是你的，公布完了，我的说一路，恭喜你！爸爸爸，当当爸，爸爸爸，当当爸，当然的。对了，三百路人那么吧，天地。
他这个你们的了，很给咱们就咱不咱给路给那么的行动，就咱不开始接着咱们人冲，叫我们空中我都赶紧来都对着节奏这期德国主办民族的梦，全部要弄咱们这碗不拉骚。大概人家咱们说这年代人的爹呢，唱嘛。你我这戏，这我这戏，他我这戏，第三这戏，浪漫这戏，第二这戏，情郎这戏，男娃这戏，结婚这戏，偶尔这戏，nam菜天多这戏，有爱没得秀。看住，那罗三把看住，给那元素看住。再看马塔几杯看得中，将把地拉空杯看得中。唱到必有单位看得中，阿罗看把心比看得中。呀的，看到去年把那看来的。大卫那爱讲，很清楚了，这些门子认真嘛一个。马达说你要多长，萨达拉你高瓦熊，亚达瞧你空瓦熊，塞达老你结巴熊，吕大随你丢瓦熊，大大抬你中瓦熊，西大周连大瓦熊，马达熊你丢瓦熊，这是看中。这是给人推送错，阿妈怕中不看上，点头丢瓦头把熊，推上大字，莫拉巴拉阿卡。阿古阿香阿苏，阿家阿舅节目中目，节目中目草草目，当下面下那么忙忙，天天长忙不苏塞他朝我让中山对女主看长城对内面这里有位这是美女树，爷爷有啦，这是。几座电力中国送给老宋公边面。放眼今天的高原，碧水蓝天，绿水青山，让我们乘着歌声的翅膀，把酒泪滔滔，心潮逐浪高。万里晴空，壮丽山河，赤情飘扬，看九州方圆，普天同庆。山河歌唱，遍地芬芳，让我们祝伟大的祖国繁荣富强。今天的高原，社会发展，民族团结，边疆巩固。高原各族儿女托起幸福的哈达，载歌载舞，纵情欢唱。亲爱的朋友们，让我们昂首阔步，迎接春天的到来，把祝福的歌儿送给您。分割，无论我走到哪里，都流出一首赞歌。我歌唱每一座高山，我歌唱每一条河，袅袅炊烟，小小村落，路上一道辙。我最亲爱的祖国，我永远记忆着你的心窝。你用你那母亲的脉搏和我说。
日腾不如阳极烈，强门不如阳极烈，金三杆不地基重做，人不养心结。我一直为民业，那能养起我家内业，亲亲马用，地地长久。几个下霜，刚就撒了撒霜。几个年，洛阳早晚出版体系列。几个下霜，升学热度严肃。几个年，日为6个北边推行热。春天来了，冰雪融化。春天是希望的季节。春天来了，万物生机。春天是播种的季节。春风拍岸，风盆举，满目锦绣入画来。让我们拥抱春天吧，做高原的追梦人。让我们向着太阳行进，迎接一个生机勃勃的新西藏。朋友们，让我们精神抖擞，脚踏实地，走在奋斗路上。亲爱的朋友们，让我们携手共进，走向更加美好的明天。
今夜难忘你我亲情的感动，今夜难忘彼此真诚的祝福。今夜辞旧迎新，我们百感交集，心潮澎湃。展望未来，我们任重道远，信心百倍，充满希望。亲爱的朋友们，让我们更加紧密地团结在以习近平同志为核心的党中央周围，高举习近平新时代中国特色社会主义思想伟大旗帜，坚持统筹推进5位一体总体布局，协调推进4个全面战略布局，树牢4个意识，坚定4个自信，坚决做到2个维护，不忘初心，牢记使命，为全面建成小康社会奠定决定性基础。亲爱的朋友们，让我们再创佳绩，为中华人民共和国建国70周年和西藏民主改革60周年献上最深情的厚礼。让我们努力工作，在区党委的坚强领导下，砥砺奋进，锐意进取，为实现人民对美好生活的向往，为实现中华民族伟大复兴的中国梦西藏篇章努力奋斗。亲爱的观众朋友们，西藏自治区2019年春节藏历新年联欢晚会到这里就全部结束了。朋友们，让我们明年再见。过年见，咱们举三加油！